管路内视镜有30米及50米两款，用于狭小空间内的救援工作，用于地下探险，探查各种溶洞内的情况，用于科研，研究水下河床等构造，用于各种管道疏通，通过镜头了解管道内情况，采取有效方案排除障碍。12颗高亮 LED 亮度可三档调节，前端加长弹簧设计，转弯更利落，护保护套及滑轮，轻松应对各种管道，高画质显示，支援拍照及录影。线架设计，拉线收线都容易。产品内容：仪器箱、线轮架、显示器、导向轮、说明书、充电线、充电器、保护套、螺丝起子。拉起荧幕支架，转紧固定，将荧幕接上镜头线，放上支架，拉出镜头，轻按电源键开机。